姑娘，你现在是全职是吧？对。啊，她是周一到周五是上班，对。周六日是做婚庆主持是吧？兼职对吧？对。那你反正现在也全职了嘛，以后周六周日跟他一起去跑婚礼呗，不是挺有意思的吗？我现在就是在跟他干这些工作。那不是挺好吗？可是有一。弄多了，所以说你就没有意识到人家的价值嘛？除了这个还有其他的吧，对不对？没法跟你算了这账，就是修理是吧？这修理不好怎么办呀？是退货呀还是怎么着啊？修理不好，那我就不要它了。好吧，你们好好给修理一下吧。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这个小伙子呢，典型的，我个人觉得就是一种功能性的结婚。你是寻找一个老婆。至于老婆是谁，有的时候不太重要。虽然可能在表面上我们会否认，但其实在内心中我们就找一个听话的、会照顾我的，别让我担心，家外一把手，我父母那块都能照顾得非常好。这就是一种功能性的一种需求。当你拥有这种功能性的需求而找到这样人的时候，就有一点，就是你永远会忽略他的感情需要。就我想问你啊。你嫁给他是想充当他生活中什么角色？一个好老婆。那在刚才你跟他交流的时候，字眼当中出现的最多的是保姆。你觉得是他让你成为的保姆，还是你自己要扮演这个角色呢？我觉得应该是他让我变成的保姆，因为他工作特别的忙。他如果让你变成保姆，你就去做这个保姆吗？正是他看到你有做保姆的潜质，他才会让你去做保姆。如果你是一个非常强悍的女人，你的事业足够好，他就不是一个大男子主义，他很有可能就会依偎在你身边，做一个小鸟依人的小丈夫。当女人不自立不自强的时候，你的生活就没有发言权。如果你有自己的工资，有自己的工作，那么他不给你买东西，你可以去买，甚至你还可以给他去买。你的心态和现在完全是不同。所以我一定要建立女性在现在的婚姻当中保持的是一种独立性。你的自身如果强起来了，很多问题其实都可以化解，也可以改变你的婚姻，他对你的态度也会有所改变。男孩子呢，我就希望你能鼓励他，给他更多的安慰，让他成熟起来，让他成长起来，让他拥有自己的生活，这样也会减轻你的负担，你们之间夫妻的这种沟通也会变得非常的良性。